好，那今天这门课我们是动画设计哦。那我们的动画设计是 3D 的动画设计。那这门课我们会用一个软体哦，叫做 Blender 哦，可能很多同学没有听过这个软体，但是可能有些同学会听过像 3D Max 或者是玛雅。OK。那 3D Max 和 Maya 是比较常用的一个动画软体啊，那是商业用途的，蛮贵的啊。但是我们这门课用的动画软体是不用钱的，开放原始嘛，免费的。那这一个软体其实我觉得它并不比 3D Max 或 Maya 差啊。事实上，我觉得它可能很多地方还要更好。但是它完全不用钱，你可以直接在网络上，很容易的下载就安装啊。那我现在就建议各位直接先安装起来。先提醒各位一点，因为我们本来这一门课应该是在隔壁教室啊，就是320。那因为320呢，这学期要改，全部都是 Mac，全部都是 iMac 的电脑。那问题是，那批 iMac 到今天为止还没到 ，OK，所以呢，320现在不能用哦。那什么时候可以用，我也还没办法很确定。所以这几个礼拜呢，在320还没有开始启用之前，我们可能都必须在这里上课啊。那这样反而比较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320全部换 iMac，我 iMac 长什么样、怎么用，我都还不知道。那如果又直接用320上课的话，恐怕会有问题啊。那等大家都比较熟悉了，我们再去那边上课可能会好一点。OK，所以这几个礼拜会先暂时在这里上课啊。那本来我们就是用 Windows 上课的，所以没差啊。好，那你要先告诉各位怎么下载这个软体啊。你从这边软体下载的这个地方啊，一进来这里就有一个。Blender 软体下载其实也不用进来。我发现我前面好像已经放了一个。OK，我这一个课程有一个网站就是我自己的网站，后面加上 3D Man。OK，那或者是你从我的网站进来从我的网站进来这边然后呢选 Blender 动画也可以进到这里。OK。好，那事实上，我们这学期的全部课程都在这一个网页里面讲完了，一个网页里面就可以讲完了。那所以感觉好像内容很少哈。事实上，你去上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要把这一个网页全部讲完是不简单的事情。重点不是那些字啊，重点是那些影片啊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怎么下载这一个。Blender 的软体啊，如果你从我这一个连接点进来，从我这刚刚这个Blender 的这个安装版本的这个连接点进来呢，你会跑到一个这样的画面。那这个画面呢，你会看到里面都会有那个 Blender 的最新版啊。那这个最新版呢，我们就把它点进去。好，那它会跑到一个画面，你好像奇怪，是不是来错了哈？因为它正在自动下载，你可以看到它正在自动下载那这下载的过程当然就是30几枚，应该很快以各位的电脑，所以各位待会呢可以直接安装就是我们一边讲，你就可以一边安装，反正各位的电脑现在都可以用啊。好，那。因为我已经下载完了，所以我就不再下载一次。我已经把它放到这里来那Blender 的安装其实也很简单我按执行，好，那就一直下一步一直下一步就可以了好，那通常就是用预设的资料夹了它安装应该蛮快的了就是。两三分钟就可以安装完毕OK，但是下载可能不见得每个人电脑都下载得很快，所以如果你没有网络嘿，
有些同学可能那个电脑没有网络的啊，那做一件事就是，如果你有随身碟，把它从隔壁已经下载好的抠过来啊，如果没有的话呢，就不要用那台电脑，换一台啊，或者是跟别人一起用。今天大概不会需要说每个人都一定要每个人都要操作一台电脑，其实两个人一起用也 OK 啊。好，那如果有些没有网络的，我稍微调查一下，有哪些电脑你现在发现没有网络的，请举手一下。OK，还蛮多的哈。好，请放下哈。好，那先这样哈。那第一堂课可能会比较麻烦一点。好，那安装好了，你启动就可以看到 Blender 的画面，那这一版是2.65版，那我印象中我是从2.47版开始用，所以离这个2.65已经有一段距离，不过自从2.5版之后，Blender 就变得很强，那它的整个界面就开始赶上 Maya 和 3D Max。那到了2.6版之后，其实它又补了很多新的功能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画面，这个画面里面是什么东西呢？这是一个方块，那这个嘞，有没有人知道它是什么？这个是相机哈，因为在 3D 的世界里面，你不是只有你要编辑的东西，你一定有一台相机决定我从哪里照。从哪里拍进去，角度是怎么样，要放到多大，那这些相机和那个物体在 3D 的动画世界里面，全部都是虚拟的。OK，全部都是由电脑的演算法决定的。那这个是什么？这是灯光。灯光啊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编辑的物体。那这边有一些功能表，这些功能表慢慢的你会知道怎么用。那而且呢，要告诉各位的是，这种软体都很复杂，像我大概用这个应该用了有4年左右了吧，但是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有每个功能都摸过，实在是太复杂了啊。那这个软体呢？稍微简单介绍一下这整个画面啊。第一个就是这个是工具箱的那个按钮啊。那这边呢是主视窗啊，3D 的世界。那这边呢是在这个世界里面所有的物件，比如说这个相机 camera 啊，cube 这个 lamp 的灯啊，那 word 另外还有一个代表整个世界的物件，还有图层啊。然后整个这个东西叫做一个场景 scene 啊场景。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又有一堆功能啊。那这边的功能呢很重要啊。这边是属于它的那个，如果你今天用 Visual Studio，你会发现有个属性视窗，这就有点像那个属性视窗啊。那这是相机的属性，这是跟场景有关的属性啊，这个是跟世界有关的属性，跟物体有关的属性，跟物体的限制有关的属性啊，跟物体资料有关的属性啊，跟这个材质有关的属性啊，跟粒子系统啊，那粒子系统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东西，它可以让你做出雪花、烟雾啊、爆炸啊、喷枪啊之类的那种东西啊。那所以这个软体其实很可怕啊，非常可怕的一个软体啊。好，有没有在场的同学，你曾经学过 3D Max 或 Maya 或任何的动画软体？3D 动画软体？OK，没有哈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这门课是适合你们的。如果你已经学过，而且你很熟的话，那这门课就不适合你了哈。因为我的能力只到此为止，我只能够教各位入门，我没有办法教各位进阶，而且
另外还有一些问题，就是我的美工不太好，所以你要在这个课里面学到美工是不太可能的啊。所以很多东西其实最后会还是靠各位自己啊。那我们能够告诉各位的就是操作基本的运作方式、原理、技术 ，OK 这些啊。那美工的部分，这是必须要向别人学的啊。那像以往都有每一届大概都有一两位同学美工很强，然后他对这一个动画又很有兴趣，所以到最后呢啊，大概很多时候大概到了开学期中考之后啊，那个同学就把全部都学完，而且他可以教我啊，而不是我教他啊。那啊，像以上一届的话，那个许佳瑜同学就很厉害啊。那上上届的话呢，王明景啊就很厉害啊，到最后都是他们两个在教我啊。所以希望各位呢期中考之后有人就已经学到那个程度可以教我啊。好，那这是一个我们灌好的 Blender 软体啊。那稍微再看一下，当你用这个软体的时候，请记得一件事，就是你一定要用这种有滚轮的滑鼠啊，有滚轮的滑鼠。OK， 那要有三个键，就是左右和滚轮啊，这样比较好用。不过有一个麻烦，就是我们隔壁那个 iMac 好像。我印象中他的滑鼠没有滚轮，对不对？那不过他好像有一个特异功能，就是他直接摸那个上面，他就会前后动啊，所以或许可以用这个替代也不一定啊。那滚轮的滑鼠要做什么用呢？各位稍微看一下我滚动的情况啊，我这样往后滚呢，它这个世界会变得越来越小，也就是说，它其实等于是啊。这里虽然是一个相机镜头，但是这是最后成像的时候用的。我真正人看的世界又是另外一个相机的了，是萤幕这个相机。对，好，那我人看的世界是萤幕这个相机，我往它前滚往后滚，这个萤幕会做对应的放大或缩小。那滚轮的一个用途是在这里。当然不止，滚轮的用途很多。我们呢可以选取某个物件啊，那在这个世界里面呢，你可以把它拉上来啊，然后呢可以把它放回去。OK， 那待会我们会一步一步来啊，先不用急着太快。那我们搭配投影片来告诉各位一步一步怎么操作。好，那我先把这一个东西先关掉。那现在就请各位呢先去安装，然后安装好之后把它启动，照我刚刚那样稍微看一下它的界面。那请各位试试看。